哎，还有一样好东西，大棒。哎，这个大棒你知道？开！哦呦！哎呀，这是我们在船上的一把小刀。哇，嘎不开，还是没有家里那个大刀好使。哎呀，我靠，能不能掰开？好像掰不开。开呀！看到没有？这就是那个带子肉。哎，不过要是珍珠那种的话，得种在里面，这是没有种的，你知道吧？给个赞行不行？